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大家好，我是亮点小赵啊。昨天有个车主跟我说，这个后排出风口这里老是有异响，然后我昨天就帮他解决了一下，然后我再来完善一下教程给大家啊。首先把这里拔掉，拔了之后，异响的来源呢是在这个地方啊，原车这里是会震动的。 这里非常松啊，这里会异响的。我这里是有磨损的这个痕迹，然后异响来源也是在这个地方。然后那个车友的话，它就是这个卡子它是变形的比较严重，像我这个卡子的话也变形没有那么严重，它就是前后移动的话会非常响。好，接下来把这一个卡扣我们拿出来，拿个1字螺丝刀这样子往上面一起，哎，它就拿出来了。好，这里是有磨损的痕迹啊。OK， 我们再把另外一个拿下来。 好，我们就用这个几毛钱的绒布胶带，我们把这个卡扣把它贴起来啊，正好这里有磨损的地方，我们把它贴起来，大概就是贴成这样子啊，我们再把它装回去。好，这样2个都已经装好了，这样上下移动都不会有异响了。好，接下来把这里拆掉。好，我们听一下这个充电模块的异响啊，因为这里都是硬的东西，它是组装在一起的。 好，异响的来源就是这一整个都太长了，然后这个固定的点是只有在下面这一个 Type C 这个口这里的，所以这里摆动的话就是出现了这种异响。那我们就是不要让它摆动啊，因为下面全部都是硬质结构连接着的。最省钱的方法呢，就是塞一包没有用的纸巾啊，1张就行了，正好让它垫着啊。垫了纸巾之后，我们再这样摇一下，好，这样就没有异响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再组装回去。 这里2个都是固定好，还没了。现在再往下面拍一拍，就是正常的敲击音了，就没有异响了。如果有这方面异响困扰的车友的话，就可以参考一下我这个方法啊。还有什么大家碰到的异响，也可以在评论区里告诉我，我们一起来研究一下。